锵锵三人行，你们好，今天啊索拉来了啊。索拉今天聊的这个话题是你喜欢聊的，性与死亡啊。不见得真是，我跟你说下边愿意聊的，上头不见得。你给他挖坑他就啪跳过去。对，我现在给你挖坑我们想聊，因为最近呢杨德昌侯耀文还有反正好几个人的这个死讯呢接连传来，本来要聊这个，但是在之前今天刚刚见到这个新闻，你看天津市政协主席宋平顺自杀身亡，中央纪委决定并报经中央批准开除宋平顺党籍。什么问题呢？道德败坏，包养情妇，滥用手中权力为情妇谋取巨额不正当利益。刚发出这个新闻来，实际好像说是在6月3号自杀身亡。奇怪吧，六月三号死的，那天正好曾荫权在天津，香港传媒就追问张高丽，天津的负责人嘛，他们当时就不表态说这个事情，所以香港报纸早就报道了，但是一直到今天才公布。这个人他主要是不单是政协主席的问题，他过去十几年是天津的公安局局长，他多年掌管天津的整个政法系统。他自杀是什么？中纪委找他谈话3个小时，谈完了他回家就自杀了。徐老师，这海外密文啊，我得这哪里是密文呢？这都公布了嘛？不过公布了稍微晚一点。索拉爱聊这事儿吗？不是，我这对这玩意儿说实在的不是特感兴趣，因为我觉得这人可能不是一好人。你看，1970年入党，我觉得首先奠定他不是好人。怎么了？1970年什么样的人文革的时候，什么人入党啊？那时候。就先奠定他就不是一好人。不是，我就是很奇怪，这个年代入党做到公安局长十几年的人怎么会自杀？我这个是有点，他能受得了，他能受得了这种拍马屁然后想办法入党，肯定完了以后这种人肯定是一帆风顺就被提拔的乱七八糟的。70年入党这种造反派，但是我不是写了一本文革的书吗？里边统计了几十个自杀的个案吧，那是小说哈。结果发现小说里边的自杀的都是知识分子，没有一个就是当权派的干部，在小说里哈，我们就不讲现实。所以在我的理解里边，当官的自杀应该比较说小不忍则乱大谋嘛，你小的服从大局，就像傅雷这样的人，他是劳舍这样的人，他是刚直嘛，你不能弯我，对不对？一弯我一批斗崩，我自杀了。干部就这么自杀？这个不是，他跟老舍自杀不是？老舍是觉得就是对这个社会不公平，啊，就像屈原什么的，他是有这种心里头有感觉、有感情，对社会不公平，那他这个呢抗议，这个是属于他真兜不住了，他就是他真是有罪恶。啊，我觉得那以前讲就是畏罪自杀，畏罪人民，自绝一党。这真正的是，我觉得是一种，就是说，你看你说这个，你说他文革入党，我那天还看到当年这个李立三。自杀那是官啊，自杀之前他关心的是什么问题呢？他给毛主席写信，他就说毛主席，那个我原文我记不清了啊，大概意思就是我采取了这种自绝于党的这个做法，我要自杀了，但是呢还是希望，就但是我绝没有里通外国，我和我的家属绝对没有里通外国，希望在我死后党能给我和我的家属做一个没有里通外国的结论。你他关心这个，而他当时为什么要自杀？以一种表面上看起来是给逗的不行了，打呀，这么天天逗啊，他又有病，这实在是身体上是不是受不了了？绝望。老舍据说好像也有个信写给毛主席的，对不对？他留下的，都爱跟毛主席写信。然后你想，就我觉得自杀得分什么人自杀，就是他为什么，就是每个人的情况是不一样的。不过你刚才讲李立三那个例子，我想起就是说，一个人临死之前哈，他还留下一个要求。这个要求就是绝对大了，对不对？就是说是他一生都是很困惑这么一个问题了，对不对？我那天看到这个赵丹，他这个临终之前呢，因为文革结束之后，他一直在想演，再创造一个形象，但是终归泡影，也没成。没成呢，他就想，我就发现一个演员的心呢，其实还是希望有所表现，希望让人承认他这个心呢。那他就转向他的第二艺术，就是这个书画。然后呢，这胰腺癌嘛，到最后晚期，上千人来看望他，大家都用什么来安慰他呀？就说你的这个书啊出版了，伦敦的中国电影节放映了你演过的电影，给了你很高评价。他特别关心的事儿是把我的这个书画呀弄起来，办一个展览，办一个画展。尤其是说我看见那个回忆啊，就是临终前有人跟他说，中国美术家理事会还是协会
经过紧急审查啊，认可接纳你为会员。哎呦，他自己笔都拿不住啊，颤颤巍巍，很激动啊，就填这个表格，会员表格。你看看他是一种什么心情、啊？有哪个会员，哪个协会接纳你会员，会让你这么激动了的？最后我什么会员都不是。不是这个，还是我想一辈子，如果你要是在主流里头，这一就一样，就是如果你要一辈子都在主流里，而且你在乎在主流里头，你肯定就是说到老年的时候那失落感是特别强的。但是你我始终觉得这挺玄乎的，你想走到生命尽头了、哎、你老的时候你可能还想上这电视，有可能再让我去对，你特老的时候你们看你现在不在乎。那周总理去世前还关心那五好启示，说他当初这个东西是冤案、嗯、就是他结论嘛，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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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会关心你怎么评价他。还有那矛盾那个、嗯、你记得吧，矛盾那个快去世前提出一要求，重新加入共产党。他当初是2021年党建立的时候，他其实就最早的那个小组成员，嗯，跟陈望道他们一起的，嗯，2027年以后他不是脱党了吗？从庐山下来的那一段，后来那一段就他一直叫矛盾先生了嘛，一叫先生就不是党内的。他到临终前，就是后来胡耀邦他们就同意，就是说恢复他的党籍，而且从2027年开始算起。我那时候刚开始学文学的，我们想矛盾这么大作家。临死前就关心一个党籍的问题哈、哦，哎呀，这不是崇高境界，这不是我们能理解的。你真是，你像这个，我觉得窦文涛的老了，他可能还得，他会想这个，他当年怎么主持这个《锵锵三人行》。那你就想错了。你要是不在乎，这就好了。就是说，等现在开始，你做了一次，就是说，你要学会就是跳出所有你喜欢的东西，慢慢的都可以放弃。到老了你就不会走入这圈。我跟你说，就是说我根据这个他们采访北京一心理学家的这个说法、我就属于死亡本能非常强的。嗯，你知道前一阵儿，大概几个月前，有个福建小伙子到北京逛了两天，逛两天，然后在那个国贸附近那个30多层的高楼上，他就突然说想往下跳，然后这警察以为是民工讨薪的哈，咯咯咯摁住了，摁住就没死成。后来说你怎么回事呢？他说我不是讨薪。我就是觉得高楼上啊，我看见那个美好的远景，那个景色啊，我渴望融化在其中。嗯，你记得杜秋吗？嗯，再往下跳，融化在蓝天。高仓已经跳了，你就经常有这感觉。哎，然后呢，要网上做调查，发现呢，不但没什么人指责这个孩子，反而90%多的人都说，我也有类似的感受。我跟你说，有几个，这是什么道理呢？就是人家专家说，在人的潜意识深处啊，有一种同样强大的死亡本能。就死亡其实很有魅力。死亡这其实，我有一次就是讲这个，就是想，本来是我想给学生讲，后来我觉得他们根本不会懂，就想就是说性的魅力，死亡的魅力跟性是一样的。哎，你看性，他为什么说舒服死了？舒服的为什么要舒服死了呢？死亡也是同样的魅力。开心死了啊，开心，对，为什么到了那个地方就要死呢？而且他这个不是性，是高潮。你死亡不，那就是说整个的阶段这件事儿是非常有魅力的。就是死亡其实是性表现的最高的，我认为这个最高境界就是死亡，因为你的性，比如说性高潮就本身就是像死了一样嘛，在一瞬间的感觉。对，感觉最所以我们的理想就是死于马上风嘛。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知道最近有一个这个成都一间中学，好，据说还是一个教育的课题，大概是因为现在中小学生啊老自杀，对吧？然后就是说让大家写墓志铭，老师让每一个学生啊写，假如你明天死了，你会怎样写这个墓志铭？我觉得特别有意思。有的小孩你看我也挺喜欢，他拿出一张自己画的素描画，写一生为画，画为一生，这是他的。也有的小孩写的还挺幽默，就是说我是一辈子是一个胖子，现在我比什么时候都有骨感，对吧？小孩还能有这个幽默。但是有一个孩子写的特别引起我的注意，这个孩子说他这个墓志铭要写什么呢？这里沉睡着一个中国籍的诺贝尔奖获得者。你看他很有意思啊，伟大理想。这孩子就肯定一辈子都活特累。怎么讲？他从小就开始有这么一个目的的话，他肯定就是往这儿走呗，所以他就不会，就是说很多东西他不会特别顺其自然。哎，你们在不在乎
等到有一天你的墓上这块上面写什么东西，写你或者写你写我，就是你们在不在乎这块上面？怀疑我是不是有墓，我可能觉得就连墓这件事我都没想过啊，都没想过，我没想过我有墓。我写人为财死，鸟为食亡。我想，可怜，我想，你们这都是少年不识愁滋味啊！怎么讲？就是没认真思考这个问题。没有，我就或者你是超脱。我认为真的，我真不觉得我要有一个墓。我真的就是说，人死了就什么都没了，就过去了，就没了。我想，对，雁过无痕。嗯，对，最好最好。你知道，就是我为什么说这个他这个孩子，他我觉得挺有意思哈。他写诺贝尔奖获得，他连获得什么奖他都没写，你明白吗？你是说是和平奖啊？你是想得你是爱好物理奖啊？他不管，他要得诺贝尔奖。所以他将来累死了。我有参加追悼会的时候，看到人家总结别人的这个一生，我就想，假如套到我的话，那个大概总结的话呢，就像我现在书里边的作者简介差不多。这个人做过什么事情，出过什么书，我的墓志铭上多数是我的书名啊，你写过些什么东西啊，或者诸如此类，我就在设想。嗯，然后我就在想，这个人这一辈子就被这么几句话概括了。嗯，这当然是符合社会的需要，但是对我来说很奇怪，对不对？当然很多东西没概括，因此就联想到了福柯在《信使》里边提到的一个人。嗯，你们知道这个福柯他讲了有一个人是不知道他名字，他写了一本书叫《我的性生活》。他这本书呢没有什么文学性，他就把自己一辈子做的跟性所有的事情都写下来，写下来以后呢，他我不知道他是事后被人发现的呢，还是他生前就把它拿出去的。就是说其实我当然没有那么多的性生活可以写，但我仔细在想也不少，但我在想我们每个人大概总有一些东西是你那张石头上的几句话没法概括的。嗯，这些东西可能有实证，可能只是记忆，你是愿意把它永远消灭掉了呢，还是愿意把它在你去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把它还留在这个世界上呢？如果留在这个世界上的话，可能按照现在的社会规范，它会妨碍人家对你的一生的这个看法。但是最终你既然做了这些事情，你最终应该对它有信心，你不是错的，对不对？这有所谓吗？我觉得他没有所谓。对，徐老师，就是你，我发现你还是当回事儿。你觉得这是没这都无所谓的，没有任何一个文字。就是人去了就去了，而且没有任何。周总理关心五好启示也是没意思的，矛盾要求恢复党籍也是没意思的。有意思的是他当时活着时候他做了什么。每一天，这是他活着的时候提出的要求。他的当时的感觉，他当时做成什么，没做成什么，这都对他自己很重要。然后就相对的来说，对社会也会重要。如果你这件事牵扯到社会，但有的时候不牵扯到社会，对你自己重要。但一旦你消失了，真的不重要。你看中国哪个历史是真的准确的？干脆中国古代历史都在对别人是不重要，但是问题对这个人自己也不重要。你走了，你还管着我们这边的事儿吗？你已经走了，你跟这个人没有关系了，跟你的身体。我跟你说，你的这个反倒让我想起啊，可怕！你说的这个反倒让我想起鲁迅的一句话。鲁迅也写过一篇文章叫《死》，你知道吗？鲁迅就说什么呢？死者如果不能死者如果不能葬在活人的心中，那他就算真的死掉了。是啊，我讲的就是这个意思。你说这意思吗？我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我觉得我们活着的一部分的意义，就是希望自己死了以后还有东西在人间呢。你的孩子会记着你，然后你第一代孩子后头一代的就算了，你也别想着让你第三代记着。那 DNA 以后，我有个表妹夫，他两个女儿，最近的第一个女儿已经带了一个以色列跟瑞典的混血的男朋友回来，我这个表妹夫说什么？哎呀，我这 DNA 将来不知传到哪里去了，那是不靠谱，不靠谱。对对对。但是活着就是这个瞬间，我就想起来说，埃及人活着就是为了死。
啊，这是一个最人类都是这样的啊，就是他活着，干脆埃及整个的人的哲学就是他每活就等着死那一天，就是我们在我们现在讲的其实都是一个精神的木乃伊的问题，就是其实就是我们是在完成一个过程，等着那一天到，那个是目的。所以反正你就是活着，反正没事干，今天我没事干，想我逗你玩吧，我就跑这儿来胡说八道来了，这有什么你要说咱们这有什么意义呢？但是我对徐老师还是希望记着放心，我们永远记着你算了吧，我们绝忘不了你，如果我们活着说不定我记你呢，你想得到没有？对对对对，越说越瘆得慌，被记着其实是对不是好事。对对对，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谢谢你们两位开导，你们讲的想法其实我也想常常这样想，我有时候觉得真的人一去就什么都没了，可是呢我有时候又有另外一个极端的想法。我跟你讲，有一次我坐地铁，周围人挤啊，看迎面走过来一个人，我觉得有点脸熟，想不起来哪里，然后我就拼命在接下来的20分钟我就在想这个人是谁，终于给我想出来了，是某一家店的营业员，其实跟我毫无关系。我就突然产生一个想法，我其实跟我周围走的这些人没什么关系的，我们正好是在一个同个时间 share 这一辆车，这一个通道。我觉得我跟沈从文呢、啊，我跟鲁迅啊，我跟张爱玲更有关系啊。哦，对，所以我们更得记着你了。不是，我跟傅厚更有关系啊，所以我觉得我觉得人其实是可以超越这个肉体的。是。我给你举个例子，这个不值得努力吗？没错，哎，又嘲笑我了。我跟你讲，徐老师，坏的要死，你太伟大了，嘲笑我，你太伟大了，你知道吗？我昨天我被我震撼的一个是那个空想社会主义者圣西门。嗯，你知道圣西门是个什么人？一个他是个贵族啊，人家就说法国最后一个末代贵族，但是一心想着建立一个理想社会。后来他自杀，为什么呢？他给一个实业家写了封信。说听说还要过很长时间人们才能知道我早已经进行的这项工作啊，所以我跟你告别了。哲学家的死怎么着，拿块手表，倒计时，一个手枪里边装7颗子弹，你知道吗？往那桌上一放，然后开始沉思，表到了时间，拿起枪来啪啪啪啪啪就有一阵子，你知道吗？完了之后呢，没死，一脸血，一只眼球爆出来，一只眼球爆出来，然后啊，捂拿手绢捂着眼睛出去找医生，找一圈没找着，回来坐在屋里，等那邻居朋友和医生进屋的时候，发现这哲学家一个人在那儿正在沉思哲学问题，一个眼珠爆出来，然后他就跟这个医生讲，他说医生，请你告诉我，如果有7颗子弹进了我的脑袋，那么我还能够正常的思考吗？这个医生一找啊找啊找，在屋里找出来7颗子弹，全躲在外面，没有一个都没有一个打到脑袋里，可能有一个是穿过去把眼球打爆出去了，你知道吗？就一个都没找着，最后就没死成，奇迹一般的一个星期之后痊愈了。然后还是他那个理想社会，他真正死是病死的，病死的时候，哎，真像苏格拉底一样。我跟你说，这种人就是说，哎，这个医生问他说，你现在难受吗？不难受。哟，不难受。他说可能你我跟你撒谎，对吧？但是这事儿有什么意思呢？聊这个有什么意思呢？还是聊聊咱们的空想社会主义吧。一直这么聊，一直就身体衰弱，到最后临死前最后一句话，举起手跟他的门徒们讲，咱们稳操胜券，就过去了。这种人我觉得那是跟我们一般人太不一样了。他说过，他最后的一句话一定是再想法救救吧。没错没错，我看过一个说最经典的临死的墓志铭遗言，就是医生，我觉得我还可以再抢救一下。我还记得那天有一个人跟我讲，哦，几个朋友凑一块，他们就说特别想练圆寂，因为圆寂这件事儿就是不会死的时候不会痛苦嘛。所以呢，后来我就说，我就因为我特别喜欢练气功哈，练气功，我就是在你身上觉得有气感，特别舒服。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舒服死了，练气功的舒服死了。为什么呢？他的时间就经常很多说，我怎么觉得这么快？我都50了，这么快60了。我说我怎么觉得时间特别慢？因为练气功啊，按时间，它时间是按秒算的。就是说因为你每一秒都舒服死了，
所以呢，你就是你的生命，其实我就觉得我太时间长了，已经。你是练气功还是练爱经？你就觉得你活得很久了、啊。我就觉得我活得太长了，已经。因为我是按秒来算，所以谁要跟我说下个星期，我一想从下星期看多少秒，还有那么多秒呢，就对我来说时间特别长。所以我一想这一辈子要给活完多累啊，就是多么长啊！因为我是按秒计算，我不是按我干了多少事儿，或者说我有什么事业来完成，我是按着我做气功的状态。我做气功状态，每一秒钟它是来计算，是这一秒钟我的细胞是不是有着变化？哎，那你的墓志铭就应该是舒服死了，是吧？这辈子活得好。后来别的人就说，你最后一句话也就这么说吧。